去穿嘻哈一点，不一定要卫衣。我穿嘻哈一点很奇怪，我很喜欢穿。谢谢老板的大楼，老板我老板大气，老板怒了，你看看他自己的想法，脂肪全部堆积在肚子上，但是腰线就是你现在看的话，可能好像不觉得这个女生很胖或者怎样，但是只要我老板问了半天，为什么穿嘻哈的戴口罩啊？对不起，老板刚刚说什么？会唱歌，老板，我会唱歌，会一点点。老板，你想听什么？歌？送给老板一首歌，老板想听什么？送给老板一首什么歌呢？我送给老板一首《后来遇见他》，好像不太合适，是吧？我送给了《娱乐榜》第二。这老板嘛，对吧？一个大楼直接给我扛上去了。老板，第一的时候我给你唱歌，开玩笑。好，现在就给你唱歌，唱一个《白月光与朱砂痣》行吗？反正我最近很久没唱了，好像。从前的歌谣都在指尖绕，得不到的美，爱江山更爱美人。真没睡。这么说也是那个小江，我好像知道这首歌。爱江山更爱美人，我不知道，我好像不会。昨晚我等等哒哒哒，昨晚我等等哒哒哒，爱江山更爱美人，爱江山更爱美人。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。换好点声卡吧，你看我用声卡吗？我真的是，
你看着我就那么有钱，我根本没钱买声卡，笑死，根本没钱买声卡，全是清唱。我不是，这首歌我没听过，全靠跟唱。可以可以，老板你要求有点太低了。那你这样我能再跟唱一遍，声对不上可还行，当然对不上，我又没听过，我不得给他骂半拍吗？你真太好听，我啊，我是零零后吗？是，老板太大度了。太高了，道不尽红尘笑颜，诉不完人间恩怨，世世代代都是缘，流着相同的血，喝着相同的水，这一辈子谁来陪，渺渺茫茫来又回，往日情景再现，走在烟丝海连，走遍爱恋深深的啊，什么走的短短几人生短短几个秋，无不醉不罢休，东边东边我的美人，那西边黄河流，来呀来个酒啊，不醉不罢休，愁情烦事别放心头。是这个吗？学的真快，快啥呀，我的天哪，我这边他那个有那个音准器，我能开尽量开，他看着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，人家是这样的，我就直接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，我的美人啊，西边黄河流，来呀来个酒啊，不醉不罢休，愁情烦事别放心头。我就能唱这一段了，老板对不起，老板你要觉得实在不行的话，要不你去隔壁看看。我没学过音乐啊，没学过音乐，为什么要学音乐？基本可以了，真的吗？你觉得好就行，谢谢。没有赶你走，没有赶你走，没有赶你走。什么？昨晚他送了我玫瑰花，别吧，这首歌它不太适合唱。虽然说，姜育升，老师确实很棒啊，但是这首歌不太适合我唱，对，不太适合我唱。而且我说唱我唱不好，现在站着是为了送吗？不是，不像我，我只会心疼哥哥，无忌哥。会，我要不会的话，那怎么掰它都不行。
什么控制，不要不要。不要在意那些细节，纸巾。这个吗？来首歌，一首《处处吻》，给大家唱首歌啊。跟他个色彩，他在一起，你受伤也慢变得那种伤，也慢变高也高音，咚咚咚咚咚。这样吧，给大家唱个拿手的，《春娇与志明》。这个给大家唱首歌，这个有个女仔令我思想变得大一个，当初又在喊我得来上海大一撮，你把的用钱买我养上盆，你莫得想我对钢琴无认真，你这一刀乱喊天生小朋友，小朋友了乱喊坏了来来把干成，处处吻来的呀，这粤语不好吗？我。老板就会说粤语就送了我个大楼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老板老板爱你，睡不着，老板别控制，今天睡不着了是吗？是吗？有个女仔令我思想变得大一个，当初又在喊我得来放海带，处处吻我不会，我真不会，我就闹着玩的。老板为什么？老板这么想听歌吼？行，我搜一下吧，我能跟唱就跟，好吧。听这么的歌，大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你牵着我的手看最新展出的油画，四下无人的街道和空荡的家里，只剩我一个人在开狂欢的 party。大黄长裙，蓬松头发，牵着我的手看油画，我的刚才肩膀难道放开，暴躁当中是什么？突然间就被这感动，我是感觉被你保护，现在就只能希望你我对不起，过去是我的地址，记住，反正这个世界会对我会记得你的地址。喂，为什么啊？为什么要这样子？